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凯。看过我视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我现在正在隔离。今天玩手机的时候，无意中发现我手机里面还有之前拍的几个库存的视频，然后正好给大家发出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大家看一下这辆大众迈腾，车主说他媳妇儿开着拐弯的时候不小心蹭到电线杆了，然后车门子跟这个后叶子板被蹭了一下。本来车主说是去 4S 店做钣金烤漆呢，然后正好碰到郑州发大洪水，就没有去。当时给 4S 店打电话，4S 店的人给他报价，喷漆2个面是1200块钱。车主正好无意中走到我店里面，说这个地方修一下要多少钱。然后我看了一下，他这个抛光是可以处理掉的，就说跟洗车差不多20块钱。车主当时就惊呆了，当时车主挺不相信的，他说你确定20块钱能修好？我说应该是可以修好。车主听到这么便宜，直接转给我了20块钱。他问我要多长时间，准备走呢，我跟他说20分钟，当时车主就懵了。他这个划痕我们是可以用比较细一点的砂纸给它打磨掉的。虽然这个划痕打磨掉了，但是油漆也会被我们打磨的没有光泽，所以还需要再经过抛光给它把这个亮度提出来。这就是打磨完的效果，划痕不见了，亮度也没有了，所以需要用抛光蜡加抛光机给它抛出来。不知道当时车主怎么想的， 4S 店要1200块钱，我这里20块钱，而且20分钟就修好了。当时车主心里肯定有很多问号。现在我们开始给它抛光。其实我用手摸了一下，它这个划痕划的并不严重，只是把上面的一层亮漆给划伤了，下面的底漆是没有问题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是可以经过抛光处理掉的。有时候我们车上有划痕，千万不要急着去喷漆，一定要让修理厂看一下能不能做抛光。好了朋友们，现在已经抛好了，大家看一下效果，还是原车漆，只有这个地方划的比较深了，然后抛不掉了。这样既保留了原车漆，又省了钱。好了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如果觉得对你们有用，给我点一个赞，谢谢大家。